拜。带着有人家跳的开心。姐姐，你爸爸请问姐？我看小花椒，我还要找能我老师的。请问姐，你爸爸听过喽？重灾区。妈，说句我越穷越多，我钱来更多嘛，我觉得。我做台前都很年天，我还案子，越穷越幸福嘛，那嘛门口都没关了。钱的我在吧，姐姐。有了养长龙车，龙到不跑完的嘞，那些活动。有虫嘞，娘娘。有虫嘞呢。皮车那里根本我不归位啊，你爸爸我归位啊。我不归啊，给许写我干，给那门口都干，你爸爸抢完就换你爸爸走啊，弄的恶血的也其实老。